同乡会第九任会长柳湘梅。今天我们在绿亭酒楼举办了纽约东北同乡会2023年换届典礼及春宴，非常荣幸我们请到了中联馆吴晓明副总领事、王金超主任以及国会议员雷诗梦、州众议员 Ron Kim 以及市议员黄敏仪，还有市长办公室亚裔办公室的主任郑其荣，还有范小江，州长办公室的亚裔主任。因为大家到来呢，让我们这次晚会蓬荜生辉，让我们整次晚会取得最圆满的结果、最圆满的成功。非常感谢大家的到来。那么我们希望在新的一年里，与各界侨领、与各政府部门同样协心协力，为社区的发展尽我们自己的微薄之力。谢谢大家今天的到来，谢谢大鹏和酒楼赞助我们纽约东北同乡会的盛宴，不仅供酒，我们非常感谢。大家晚上好，大家好，我是主持人书香，非常开心也非常荣幸能跟大家相聚在此。哎，我叫葛晨，我的人生当中的第一份职业是吉林人民广播电台文艺部节目主持人。哇，大有来头啊。我的意思是东北人是吧？是东北人，其实我跟东北的渊源也很深。我第一次来到美国的时候呢，也是参加是一个东北的旅游团过来一起玩，我非常欣赏东北人的性格。是的，我也非常的荣幸啊，在此能看到这么多东北的朋友啊，我们非常喜欢东北人豪爽的性格。哎，所以人家说嘛，东北人不仅长得漂亮，性格还豪爽。对，性格好。哎，不仅性格豪爽，出手还大方，是吧？非常仗义。对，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请全体起立了。来，请全体起立，奏中美两国国歌。请各位成员起立，奏美中国歌。请各位保持肃静，并行注目礼。有请，来，我们有请李春熙部长，谢谢。因为这个场合，
上个月的还很少参加这个我是第一次主持这种捐膘仪式，所以有什么缺陷的时候请指教。我们首先要请荣誉常务副会长黄忠刚先生上台。下面我们要请，哇，看到好像孟昭文没有来似的，国会众议员孟昭文女士。Let's welcome Assemblyman Ron King。好，我们欢迎主席，中国众议员副总理事吴晓明副总理事来到舞台上来见证今天的交接仪式，谢谢。好，现在我们 finally 我们请县院的会长李湘梅女士上来。我们的新一届理事会成员上台，我们有请的我们的李春新荣誉会长上台，与下面的还有宣誓就职仪式啊。我们有请中国众议院总领导的吴晓明副总领事来领读誓词，请各位理事，我和新任会长我们的李湘梅女士来跟读誓词，谢谢。誓言，我李湘梅受任纽约东北同乡会第九任会长之职，谨以诚挚宣誓，以东北乡亲为福祉，尽忠职守。此事李湘梅。好，谢谢各位。今晚的纽约东北同乡会的祭祖仪式，各位理事向后转，面向电视人民，祖先牌位设立集中。我们今天的誓词是由我们的敬爱的老会长古希英先生于2005年写就，历届换届仪式我们都进行了祭拜祖先的仪式。现在我代表同乡会所有理事成员念祭祖词。10万年前，鸽子洞中柴薪燃起，我族繁荣，四肢分立，南北西东，殷商岁末，树甚山荣，祖先在上，祝我昂扬。向观众我们行大礼三次，一鞠躬，二鞠躬，三鞠躬，承蒙各位乡亲赞助我们纽约东北同乡会会务昌隆，谢谢大家。稍等，稍安住哈哈，因为我们也是第一次主持这样的一个活动，我仅仅上任3个月的时间，所以时间准备的非常仓促。那么祭祖仪式呢，我们从朗诵祭祖词开始，然后呢是我们奉献鲜果，之后我们要点燃香火敬供祖先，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需要一点点的时间，请大家呢
安心静候，谢谢大家。所以蓝涛，你的仪式没有主持完呢啊，还有上香，来。刚才我们的金祖文是非常澎湃人心啊。全体会长，理事，手持这个一炷香，向后转，面向祖先，向祖先灵位三鞠躬，一鞠躬，二鞠躬，三鞠躬，然后将香插入香炉。回原牌位等候。面向司母大方顶，代表中华文化的象征，我们深深最后鞠一大躬。礼毕。好，请我们的新会长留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请新任的我们的纽约东北同乡会的李湘梅会长致辞，来，各位掌声欢迎，谢谢。来，掌声。尊敬的中国驻纽约总领馆吴晓明副总领事、陈春超主任，尊敬的国会议员普利斯孟女士，尊敬的州众议员 Ron King， 尊敬的市长办公室雅一主任郑启荣女士，尊敬的市议员黄敏仪女士，尊敬的各位来宾乔敏，大家晚上好。很荣幸今天能够代表纽约东北同乡会站在这个舞台上进行新一轮的换届，我非常荣幸能够代表东团会今天跟各位融聚在一起。历时三年的疫情肆虐，大家很久没有在一起了，今天我们有机会能够相聚在一起，我非常感恩大家的出席，谢谢大家。纽约东北同乡会自成立以来一直受到普利斯孟办公室的支持，一直受到中联馆的支持，一直受到市长办公室以及市议员办公室的支持，对此我深表感谢。当然我们永远离不开各侨社，纽约各侨社的积极支持与鼓励，如果没有他们，今天呢我很多事情实际上也达不成，因为有各位的鼓励与支持，我今天才可以很自信地站在这里，所以我感谢各位侨民。在短短三个月的时间，在我们的荣誉会长王培先生、我们的荣誉会长孙亮先生以及我们的荣誉会长李春新女士的鼎力相助下，以及新班子的大力支持、乡亲们的努力参与，所以我们在短短三个月的时间完美完成了11月5的换届仪式以及元旦的花车大游行，然后就是今天完成的这场盛宴。我们很高兴把土色土香的东北盛宴带给在座的各位父老乡亲，谢谢。同时我们一样能受到国内辽吉黑内蒙四省侨联侨办送来的贺函与视频，还有兄弟城侨团来自阿联酋、来自韩国
以及来自加拿大各国，还有我们的费城佛州，还有一位是应该是佛罗里达。那么三州的圣地乔派也发来了贺函，所以我们实际上是非常希望能够与各位侨领、各位侨团和我们的兄弟侨团一起呢，繁荣我们的社区，为我们繁荣的社区呢尽我们的一份绵薄之力。所以希望大家从今以后，对于我们纽约东北同乡会鼎力支持，我们也将尽我们的全部力量，为社区的和谐尽我们全部之力。感谢大家，谢谢我们新会。最后祝大家新春愉快，阖家安乐。由李龙春先生和王中刚先生代表吴兴来接受这个奖牌，是不是？好，由我代表现任理事会呢，颁给吴兴女士一位卓越贡献奖。那么，好，接下来有请工作人员将我们的奖牌呈上舞台。感谢。面对我们的是与今来合影留念，是非常值得纪念的这一时刻。中国驻纽约总领馆的副总领事吴晓明先生上台致辞，来，各位，掌声有请。尊敬的东北同乡会李湘梅会长，各位乡亲，各位同胞，各位朋友，各位嘉宾，大家过年好。首先我要代表中国驻纽约总领馆，代表黄平总领事和全体领事给大家拜年了。很高兴应邀参加今天的换届庆典和新年年会。那么首先我要预祝本次活动取得圆满成功。我相信兔年已经到来了，我们东北同乡会的全体会员一定会在新一届的领导的带领下大展宏图，做出新的更大的贡献。谢谢。最后再次我要预祝本次活动圆满成功，祝我们东北同乡会的会务蒸蒸日上，祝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兔年大吉，谢谢。现在咱们是不是就请我们的国会议员孟昭文上台给我们讲两句好不好？接下来有请美国国会议员夫人孟上台，掌声有请。尊敬的李会长、各位侨领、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能够从华盛顿赶回来，跟我们的东北同乡会的朋友一起庆祝我们的中国新年。我虽然weekday 大部分都在华盛顿，可是每次想到能够周末能够回来跟大家一起聚在一起庆祝新年，每次都让我很高兴。今年去年我们通过的法案是我们以后未来在华盛顿创造我们亚裔博物馆的历史的支持，也希望能够给李会长一个小的礼物。这是我们的月历，今年的月历，这是我们工作的地方，可是更重要，这是我们华人，我们美国的 People's House。 所以恭喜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谢谢。来，大家拿起手机合影留念，谢谢，非常友谊、非常有爱的一幕。有请我们的黄敏仪市议员上台致辞，掌声有请。各位领导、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纽约市议员黄敏仪，也是很高兴今晚可以跟东北的同乡会有一个朋友在一起，也是几年没有见面的，而且要恭喜我们新的会长李会长。那我们下个星期我们在纽约市是会给希望可以通过一个法律，所以今天我是祝大家一个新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Let's call the guest speaker
State Assembly, Mr. Rong Kim. 来个掌声欢迎，谢谢。But 新年快乐 ！I want to thank our previous chair of the association for tremendous work, our new president Julie Lee for incoming. My wife's grandmother, who passed away a few years ago, came from the northeast part of China. So as a family, we have deep ties to this region. A state citation to our new president, to wish her good luck and to have a successful 2023. 新年快乐 ！Thank you so much. 可以来我们跟我们的新会长一起来，合影留念，站到舞台上方，站到舞台前方。纽约州州长办公室亚裔事务主任范小江上台致辞。Hello， 尊敬的李湘梅会长，特别祝贺您，我今天代表纽约州州长Cathy Hochul 来这边祝贺纽约东北同乡会春节快乐。这是来自我们纽约市市长办公室的我们的亚裔事务主任郑其柔上台致辞，来，各位掌声欢迎，谢谢。我们每一个人今天坐在这里的都是相当不同，不容易的，因为呢，我们真的是漂洋过海来到美国同一个地点，追求着每一个不同的梦想。可是我们每一个人的梦想，一个一件一件的从你们的身上，从我的身上，一起我们在不同的领域里面去达到。我们自己要有信心，我们不要做一棵树，我们需要一片树林。我相信我们的社区会成为一片很大的树林起来，让我们一起共同努力。同时我带来了我们市长的表扬状，在这个表扬状给你会长。到了我们非常激动人心的赠送奖牌环节，好，有请我们全美华人侨团联合会刘宏主席上台，有请亚裔之友总联盟李天骥主席上台，有请美国华人华侨总会朱丽叶秘书长上台，有请河南同乡会王继成会长上台，有请山东同乡会王建英理事长上台，有请全美书法家协会郑全才主席上台，有请福建会宛陈少明主席上台，有请美国湖北同乡会张德超会长上台。大家晚上好，今天我非常荣幸也非常感动，我也没有想到今天晚上大家能够这么赏光，大家能够这么支持，我可以说真要流泪了。感谢各位在这样的时期，在这样特殊的一个时段能够出席我们的晚会。我也希望东北同乡会在各位的大力支持下，将来我们能够发扬我们东北同乡会的宗旨，为社区呢做服务，为我们的老乡呢谋福祉。再次感谢大家的到来，最后请大家呢观赏今天晚上土色土香的东北春宴大餐，谢谢。今天晚上我们舞台演出也是非常的精彩。好，来，我们第一个节目呢肯定是开场舞，那有请来自美国知青会艺术团的表演。
来自我们红太阳艺术中心的小小表演者们给大家带来的少儿舞蹈，恭喜拜年。
有请丧尸早安东北祁蒙山小调表演者任小红，掌声有请。掌声有请。请陈刚带上一首《365个祝福》，掌声欢迎。一年有365个日出，我送你365个祝福。始终每天等了一切10、10、10天，默默的心疼你的疼着一切10、10、10、10、10年。等到祝你快快乐乐，每分钟都盼望你平平安安。岁月在吹逝，悄悄地流，涌向那星辰，永久永久，涌向那星辰，永久。Spanish dance. It's from the folk dance club. 请欣赏来自民族舞俱乐部的西班牙舞，来各位热烈掌声欢迎。
来自东北同乡会的旗袍秀，来，各位热烈掌声欢迎。东北女孩个儿都高啊，你看那个白起云1.74米，来自大连，但是青岛媳妇是吧？还有呢，月月是来自哈尔滨啊，身高1.72米是吧？来，各位掌声欢迎，谢谢。小朋友的舞蹈，我问你们精不精彩？
谢谢大家的配合，在这里呢，我和静姐给大家2023年拜个年啦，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Happy New Year， 请钟先生为我们抽取第一个幸运号码。在此，我代表纽约东北同乡会，也代表蓝天广告，也代表昌华超市，祝在座的所有老乡们新春快乐！我们这轮的奖品是非常的贵，非常的精彩，也希望呢这份好运可以传递给我们现场的所有人。您先到我们的舞台旁边。好的，我们继续游戏，继续。现在听好口令，三、二、一，三个人。听好口令，三、二、一，三个人抱在一起，三个人抱在一起。来，我们一起合个影，谢谢。收一下你的奖券。好的，谢谢，谢谢，是您。感谢悦言科技美容中心。Where is 355？ 355号在哪里？013 幸运继续传递给您以及您的家人，把所有的现金，然后那个刚才已经谢谢谢谢，再一次恭喜我们所有的获奖的朋友，用一下你的奖券。好的，恭喜。那我们幸运奖的10位现场的朋友们，我看到您了，真的是非常的幸运。也相信在2023年，这份好运能继续的传递下去，传递给你的家人、你的朋友。邀请 ABI 的代表。不，我们顺看一个组件展台，真情奉献，侨胞心系祖国，倾力搭建桥梁，中美共赢。最后我们的大奖是026341，在哪里？那我们这两份好运，希望大家可以把它这个能量传递给我们现场的所有人，自己的亲朋好友。也希望2023年是01开始的新生活开始。
天的怀抱，年轻的心跳从不再骄傲，云中圣贤的微笑，万年黄河水相决东入海，能出桃尖女郎味，这心海上回九州的祥瑞一动身轻轻吹，天上升起日下来，东升千里万星自将弥漫，今夜万家灯火时，或许隔窗望梦中佳境在，天上升起日下来，东升千里万星自将弥漫，中神仙的